紫色的边点开关哈，就这样，更摸出来哈。伊内底有电控，吼，啊对啊，两线加料，用一般的通用的哈去改，啊就这里面，一样朝在靠近中间偏一点点的地方哈，框一。夹起来，夹收起来，这卡卡风扇那边就安卡人摇了，就当换，啊两线夹起来包起来吼，啊就当用啊。冷气有时候不会跳的时候，啊你就因为像这样子大概冷度到啊就跳掉。好 ，OK， 啊有的话哈，就顺便洗洗，啊再过改做起来。就来试一下看冷度啊，冷度现在是都正常的，压缩机会跳会放，而且是会跳会放，好、哦，它、啊、再过来收起来，啊，我告诉你，好，一定要别跳，碰到个边，这样就没有用，好 ，OK。